我录到了。慢的打，然后确定打得到才会开枪。哦，shit，这没人要哦，有，全冲！干人没过来，奇怪。没有，都在那边。我就看到他跑步经过。看得到他 BB 弹。你这看得到他是这样。对啊，超下去。他在那个休息区入口那个柱子。是哦，漂亮。Oh shit！ shit！ 掉楼，红帮手掉楼。OK。厕所，他从固定厕所走掉了。然后我被蚂蚁咬到了。撞！What？ 怎么就这样？你什么时候被冲进来的？你被谁抓？蔡老师啊。这都在我们这。他们一开始就在那里了。对啊。就已经在那一栋啊。跑进去的、啊，你们都没有看到、啊。
没有啊，我想说怎么那么安静？吹哨的时候，我们都还没，其实还没准备好。我想说你还在那个，我看你们好像很顺势就慢慢走啊，对啊，然后看你们，走的也太轻松了吧？想说怎么会，突然间左边疯狂的瓦斯枪的声音，然后下一秒就全部安静了。我还一直继续打，直到他，这个六个刚好啊。啊，晚点再拍啦。没有啊，因为上个礼拜都没时间拍啊，又没办法拍，没关系啊。一玩就忘了，你知道吗？没关系啊。没有，等一下，我9点半就要走了哎。啊？我9点半就要走了。对啊，他你们要不要先打，再打一场啊？再打1场2场啊？等下来，快点，没差那1、2场。直接打。那个魏姐，你补这边好了。啊，见血哦。好，你死了，而且你的仇家来了。抽奖没有 morning call 哦。那个阿渊，他等一下又骂我说没有叫他。你也补那个。我今天这边好了。等下见血，直接拨你这边。我才不管他。嘿，啦，你这边过来过啊。给啊。嘿，你们俩都想放这边。走吧，我们在这边，不用走。好痛。走吧。中弹。不管怎么样都看。因为它里面分太多羽毛弹，打应该不会。还有游泳。对啊，今天弹道没有很漂亮啊。上膛。爽。好，预备。就是有的上膛。我刚看到有人慌张的用躲。我有在长枪，可是我 Well shit，至少两个在中间那一栋啊。蔡老师要往最右边走。蔡老师在中继点最右边那个巷子那边在走。走！嘣！观察眼是用卡的。太积极了、啊。太夸张了。只好跟你一起下来，一个用拍的，一个用录的。哦，对不？你也休息啊？啊，挂了。我是内贼。Oh no! Oh no!
记者2号。不要再打了。开场就被干掉啊！好像过不去。就在场外看吧。准备入去，录到了，这就是这礼拜影片的开头了。No no no no。圆桌被拿下来，倒了，不是被风吹倒的就对了。那怎么不用双镜头？想啊，没钱啊，很贵呢。我有那种微型摄影机啊。嗯。哎，所以我们的人都去哪里了？哦，那边。直接从地上。有多久？1个人1个人。
Winnie kill。Go！人还可以打到你的手。Oh no！ 怎么算？这样不算互爆。好，互爆。手牵手。What the fuck！ 因为我本来想说抓完你之后，我要去抓见血。你刚开枪太大声了啦！干，你打到他啊！我本来想去抓你，因为你换弹夹。没有啦，我走，哎、小胖，我们两个手牵手。证据在这边，有没有打到哦？证据，什么证证据，真的呢？证据，真的呢？因为打背心刚好打到下去。BB 弹的颜色。哎呀，证据，我故意留这个证据给你看。所以因为刚好这样子掉到，算了。你不应该跟你没有看到他吗？没有，我是看到那个见血，因为我在打那个房间见血。因为我看到见血啊。从这边出去会被那个，没有，我们冲过去至少不会死。没办法，因为你看正面没有掩体，我们冲过去会被压制。塞在草里面的。不行，那个邦利那个房间那边一次定时会把我们两个都定。那我们是不是只能冲那边？对，问题中间没有掩体。
很飘啊，我知道。放映在老位置。你换位置，你换位置，他们等下跑开了。没看到呢。小虫给你盯。大叔应该还在吧？我怕大树跑到墙壁后面而已啊。大树跑到墙壁后面就不好处理。树下那边那个，这边这个树下那个小草是我们的。刚刚你把它盯的那个蔡老师那个位置就可以了。对啊，那小巷那个，因为他刚刚才说到那边，我看他，除非他是爬着回去啊，不然他大概就被钉死在那边了。所以我们小树那边树那边那个是小草，我们自己的。对，所以我大概可以从这边再钉一下大树就可以了。嗯。我看大树是有没有追上来。吓死我！支援支援！蔡老师在那个，我打那边，他在前面而已。有。盯着他，他应该没有办法回击我们，就不要让他有机会打我们就好了。我的枪随时都还没子弹。看到吗？他刚站起来。不是我们的还是他？蔡老师啊。是我们自己人，他会喊。他刚刚在看我们这边，就表示不是自己。但是在左边一点点有我们自己的。对啊，我现在就是怕我们的人要摸过去。你确定吗？蔡老师往前走了呢。他差不多在水塔后面。是后面。水塔后面差不多，他的位置差不多。对啊，一颗头在那里。
感觉讲讲会有人哦。走，一起挂，大家一起挂，都中。对啊，他那边等很久了呢。应该没了吧？还有人吗？你要那个草丛对不对？对啊，那边没人吗？嘞？还有小曹，还有小曹。哎，你干嘛一直打小草？我就觉得那是自己人啊，帽子怪怪的。我看你一直描述草，干嘛一直打小草？会吗？哎就是有出的队友啊。哎，你干嘛一直打小草？等一下，我跟你讲，他出来一定找你算账的。真的，他等一下一定骂我。你害我前后夹攻。我在对面。哦，我把他们位置报给你的。怎么玩啊？怎么玩？我想从中间路过去。中间哦。对啊，我想说这边打一打之后从中间路过去。可以啊。啊，吸弹这样子。可以啊。我从旁边路吗？对啊，他们两个就中继点。我就从中间吸弹就好。啊，中继点的话就要小心草丛，尤其蔡老师超爱蹲在那边。哦，对。他很爱到那边然后蹲下来。不是，我觉得你们都猫得住，我猫不住哎。我真的猫不住在那个地方。我们往这边压住啊，然后等下有人往右边冲。所以我是中间打一打就冲过去。蔡老师冲进去哦，中继点，蔡老师冲进去哦。往左边走。
Holy shit! 被你的队友神救人啊！被你救到了。要不然阿雪都爱摸鱼啊？太准了吧！我有需求啊。我刚稍微一出来开2枪就缩回去啊。我出去之前都是这样，掩体嘛，然后枪举着就这样，一看到就开了，一点点啊，这边最好都动一点点而已啊，红起来而已。哎，别安弄啊，找波你啊，痛啊！关节，我猜啊，很痛啊。